蔡周伦。我觉得不能那种漫无目的的增长，我觉得应该把这些人分为几类，比如说胖的一类、瘦的一类，然后呢再从中取出来一个，然后再比较，然后如果说都是那个差不了多少的话，那应该小婷的在15岁的身高，小婷应该是1.7米到1.74米。真了不起，谁听懂他的意思？他想找各种类型的人一块儿来比一比，是不是就更有说服力啊？那这样咱找找，老师这也找找。咱们一块儿来看一下啊。现在老师找了整个北京市女生的身高，你觉得行不行？行。有可能吗？不行。有可能。有同学不可能。接着说。你觉得可能？有部分认为不可能。你说。有一个补充，就是不知道那小婷是哪个国家出生的，是哪个地方出生的？我可以告诉你，明确告诉你，小婷是李老师教过的一个学生，就是北京市的孩子，行不行？不行。你说。我觉得他这么多，北京市这么多人，你怎么统计得过来呢？有没有可能统计过来？有。我还真有可能。前2天咱们同学刚做过什么呀？体检的时候，保健所的叔叔阿姨们啊，实际上是准确的记录了每一个同学的身高的情况，然后并且把这些数据真实的汇总到研究机构。那有没有可能得到？但是这里面似乎也有点问题。刚才说哪儿比得过来呢？刚才有同学说哪比得过来呢？我真是挨个一个一个比去，有什么办法呢？楚阳。我觉得可以算一下他们平均数。谁的平均数？这里面有男生有女生。你说说。我觉得可以算一下他们女生的身高的平均数，而且都是在17岁的时候。那为什么要算平均值呢？这是咱们学过的一个知识，那干嘛用平均值啊？陈思。我觉得平均值更接近实际的那个数据。更接近实际数据。那么我们在学平均数的时候知道，平均数能代表什么呢？整体的水平，是这样吧？刚才有同学讲到了，还可以用更多的数据，利用它的平均值进行比较。这样，我们一块来看一看啊。李老师还真搜集来了北京市女生这平均值，再用小婷的身高跟女生的平均值比一比，你看看你能得出什么结论？这回如果你预测，你觉得他身高多少？李人最先做出判断。朋友好。我就觉得可能是1.7米吧。为什么呢？就是说它那上面，它现在长了6厘米，然后突然一下子就变成了1厘米了。然后呢，大概这下边是先长了4厘米，然后呢后边可能就只长1-2厘米，甚至不到1厘米。我的预测，所以就是1.7米左右。你从哪看出来的？就是说从那个163减去162，就代表北京市那个平均值就涨了1厘米，然后呢前面用162减156就是涨了6厘米，然后呢，底下的小婷她的身高就是168减12岁到15岁是168减去164厘米等于4厘米。谁听懂他的意思？有道理没有？有。他不仅观察了这种趋势，而且他进行了数据的比较，做出了预测。其实无论是预测是1.7米、1.71米，相信同学都有你的道理。我们这回的预测比我们最初的那个预测有没有依据啊？有。如果我们结合数据进行比较，才能使我们的预测更合理一些。那我想问问，能不能保证，既然我们的预测比较合理了，能不能保证他长到18岁的时候就一定是这个1.7米呢？张默。我觉得不一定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有的可能就是不可能那个我觉得那个留的那个数据可能有
哦，这是他的理解。李素。有的人生理上就很奇怪，就突然15岁以后长得非常的快，然后这种也是一种可能。有道理吗？但每个人还是有个别差异的。虽然我们相对预测了他的身高，但是可能也会有例外的情况出现。我们刚才利用这个身高的这些数据来预测了小熊的身高，那这些预测还在哪些方面可以使用呢？我们生活当中还能不能用到这种预测？你说。就是说，假如你开一家大企业，然后第一年你的收入是多少万，然后呢第二年的收入是多少万，然后呢就可以就按照推理来，就能够推测出，你第3年的那个收入是多少万，第4年的收入是多少万。他很有经济头脑啊。根据企业的这个盈利的数据，我可以进行一些预测和推测。还有吗？蔡伦。然后就是说，现在是金融危机，然后呢那个股市，然后就是说，现在科学家们的什么科学家是那个经济家们，然后探讨就是说，今年然后股票一年比一年下跌，然后科学家预测明年股市还会下跌。股市有没有可能做预测？有。其实好多经济学家都在做这事儿。还有吗？杨子豪。比如说现在也金融危机嘛，那个国际油价现在每桶都跌到20多美元，之后可以稍微预测一下明年或者后年大概会再跌多少。看来咱们班经济学家还真不少，关心的全是大事儿。这样吧，李老师这也有点信息，咱们一块来看看，可以吗？可以。你们看看这些跟预测到底有没有关系？在2002年的时候有一件大事，北京奥运会开幕式的日子申报确定了。你觉得这事儿跟预测有关系？没有。没有。那个，来，李金龙。就是比如说那天会不会下雨？他觉得跟天气是不是有点关系？有道理吗？有。当然还有更多同学觉得可能没多少关系。那咱们一块进一步来看一看，静静的读一读，快速的浏览，然后迅速做好，非常快。谁来说说有关系吗？没有。我觉得有关系，因为它必须预测什么时候下雨，什么时候刮风。你从哪儿看出来的？他说，从中央气象台提供的几十年来的气象资料中显示，8月8日立秋后到8月中旬是北京的少雨时节，同时风力亦不大，有利于奥运选手创造最佳成绩。有关系吗？有。真有。而且呢，我们可以看出这个结论是随便就做出来的吗？不是。是根据几十年的气象数据。李老师真还是从咱们的中央气象局的网上查到了1961年到1990年北京市，咱们可以看到占中国北京的一些气象数据。那么当然开幕式还有其他的因素，但是气象是不是一个因素？是。真的很有道理。再来看一个可以吗？可以。北京是11月15号之前接种流感疫苗，你们怎么看待这件事？来，李同学。就是先是统计前几年的那个有多少人患了流感，然后呢再统计就是说防备需要多少的疫苗。有道理吗？有。看来还有补充，接着说。还要补充一下，就是说还得统计一下他们是在什么时间得流感的。你说干嘛要在15号之前截止呢？你说。因为我在广播里听了，好像这几天就是流感，它比较就是它比较容易这个患上这个流感，所以要是晚于这个日期的话，就可能
已经换上了就已经没用了。哦，他也是认为跟时间可能会有一定的关系，真的是这样吗？我们一块儿来看一看啊。北京市实际上从07年开始就为老人和孩子免费或者半价注册疫苗，那么为什么定于15号结束呢？这有一篇《新京报》的报道，而且他做了一个统计，我们一块儿来观察一下，看看他统计了04年到06年，真跟刚才李荣云说的似的。那通过他这个统计，你看看你能发现什么？见过？我看出2006年的流感上升率最高。它突然有一个高的爆发期，对吧？还有吗？李明珠。就是我发现他们都是大概从12月份时候他们那个流感病毒比较微弱，到了明年的1月份之后，流感就开始加强了，所以他们决定在12月份之前就给群众注射流感疫苗，这样可以防备12月份的流感。有道理吗？观察的真够仔细的。他不仅看到了趋势，还观察到了时间的变化，做出了这样的推断。那也就是说，我们的防疫部门他所决定的这个决策有没有依据啊？有。就来源于我们的统计和预测。那看来，实际上统计和预测在我们身边无处不在。通过今天的学习，请每个同学想一想，相信你们有很多的感受。有愿意说一说的吗？今天的学习你有什么收获，或者还有什么问题？李人。就是我知道了怎么样来预测就是一些事物。你怎么预测？能具体一点吗？就是比如说身高，或者企业的生育率之类的。那通过什么预测啊？其他同学发表你的高见。楚阳。通过统计一些以前的数据来预测。那这样的话会怎么样？能说完善一点吗？通过以前的数据做预测，就能更精准一点。这是他的想法。其他同学呢？王晶晶。就是我今天学会了，可以通过在折线统计图上找规律，然后与其他事物对比等或者是求平均数这些方式，都可以算出我们以后的趋势。只是折线统计图能这样吗？条形可以不可以？可以。统计表可以不可以？可以。这样我们同学通过今天的学习，我们发现我们要应用好统计的知识，实际上是不是通过数据的一些收集、整理，以及进一步的分析，甚至是预测。那么利用这些方法干嘛呀？目的是什么呀？实际上是更好的帮助我们一块儿说，目的是什么？解决问题。主要是更好的帮我们来解决问题，是不是这样的？那么刚才其实同学们用你们优异的表现，用你们的想法揭示了很多实际的问题，而且有不少同学关心的都是什么呀？国家大事、国际大事。我们身边有没有？有。其实我们身边也有，而且咱们班的同学，我了解到了，你们就做了很多身边的事情，也做了有很多有价值的研究。那我们一块儿来欣赏一下，好吧？这里，这我就知道是咱班一个同学的，谁的？这个好像是杨嘉玲的吧？他就做了他们家用电的统计调查。再看一看，杨嘉玲是你的吗？记不太清楚，这个以前做了一个。来，再看看这个，还有同学做过有关家庭藏书的，
欣赏一下，这调查的什么呀？污染蓝天的指数。这个同学关心的是什么？加油跳车的油耗。画多漂亮！他研究了什么？晴天指数、晴天和风力走势。实际上这个时候他做了一段时间的调查，我们还能看出来这是谁的？刘海若和吴宁康，这是咱们6年级的同学。哎，这个同学关心的又是什么呢？周末生活的情况，他用了条形图，甚至还用到了咱们没有学习过的扇形图，调查了周末有上课上班啊，有娱乐运动的。那么这里面啊，李老师提一个小小的问题，希望同学思考。以前我们做调查的时候，同学搜集了一些数据，汇总了一些，甚至做了很好的调查报告。那么，但是对于后续的分析和预测，似乎做的都欠缺一些。那通过今天的学习，以后我们再进行统计调查的时候，进行综合实践的时候，能不能知道我们会进一步去做些什么呢？能。我希望在以后的咱们学习当中，能够利用今天所学的知识，解决更多的问题。那么咱们今天的课就上到这里，可以吗？可以。好，下课。同学们再见。